感谢各位1年多来订阅追踪的朋友呢，你们长时间的观看呢，让我的 YouTube 频道呢得以开通这专属会员的功能。那我可以坦白说 ，YouTube 的会员功能本身没有什么实质作用，但是你捐献的一小步呢，是支持重度身障者生活的一大步，也是打造一个成功的案例，让我们身障者呢，就算在家也可以有生存的空间、生活的管道，是对身障者自立生活的一份助力。那各位也可以按影片下方的超级感谢，用每个月1杯饮料的钱呢，来支持我们，鼓励我们，让我们有创作更新的动力，也让我们有生活的空间。大家好，今天跟各位介绍这个 CompuY HyperLoRa 的插件。这个 HyperLoRa 呢，它是利用 LoRa 的原理，然后呢可以快速的去进行固定角色的这种插件啊。这个它也有论文，有兴趣的再自己去看啊，这个是它的论文。那我用起来觉得效果是非常方便的。那它跟换脸有什么差别呢？我觉得好处就是说呢，虽然没有 Instant ID 换脸那么逼真啊，不是100%还原，但是呢，主要就是快速，然后吃的显存呢也不多。这样，你如果共享 GPU 有够的话，我觉得8G 应该就可以跑了。然后呢，对这个快速的固定角色呢，我觉得是非常方便的，真的很方便。有一个问题就是说，它这个安装呢过程会有一些档案要修复，我等一下会跟各位说。那我先给各位看效果，这是我给他的这个，它有4个工作流，然后一个是纹身图，一个是纹身图加修脸，他再把脸部修复的更细致一下，然后一个是纹身图加 ControlNet， 一个是纹身图加 Instant ID， 然后这个呢就是显存要吃非常的多。那 Instant ID 我个人是不爱用的，因为它显存吃的很多。那你如果真的很想要很接近的话呢，就可以再加 Instant ID 这样。那它这个就是我用它那个 Instant ID 做的一个，它的工作流做了一个示范啊，这个就是主图嘛，然后再加一张参考图，这样，然后这个参考图呢，就是连到 Instant ID 这样，那它就会非常的这个接近了，有没有？就非常的接近了，这样。那这个纹身图呢，这是澳大利赫本，那出来呢效果也很自然，很不错，不像那个脸是直接贴上去的。那你要加 ControlNet 也是可以的，加 ControlNet 也是可以的，这样。那还有 Face Detail， 就是它再把脸部修复的更精致，有没有？这脸看起来就更精致这样。那这些工作流呢，作者都有给吼，你就直接下载丢进去就可以使用了。那我们主要是要来讲安装，怎么安装？那我现在安装一次给各位看。好，我们现在进来哈，那要安装这插件呢，我们可以在这个 Custom Node Manager 这里呢，直接输入这个插件的名称。要注意这个插件你要用必须再搭配这2个插件哦，所以呢，这2个插件你也必须要安装。那如果不知道呢，你工作流丢进去呢，在那个缺失的 Node 那里也可以安装。那我们把它安装下来。像是你工作流丢进来呢，在这个缺失的节点这里也是都可以安装的，没有关系啊。然后我们重开，就算你安装成功呢，它这个还是都不能使用哦，没有办法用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没有进行这一些
这一些设定哦，你必须要在你的 Config UI 的 Model 资料夹呢，建一个 HyperRoller 的资料夹，然后呢，建立这个资料夹呢，还要放这一些目录进来，这个你都要自己建哦，然后自己建哦，这个目录也要自己建，然后再把这个呢 Clip Processor 呢写成档案丢进去，那它这个程式码是有问题的嘛？那我会给大家修复过后的档案，基本上就是这样。这一个就是你要自己建这个 HyperRoller 的目录，然后呢，这里都是要自己建的哦，这样都要自己写进去，自己写进去。那这个模型呢，在这里是没有问题的，主要就是它这些程式码是有问题的，这样。那模型你可以直接抓。那这个我们在这一集，那这个换脸的这个模型呢 ，Inside Face 呢，我们在第14集的时候有讲过。那这个目录呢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也是要自己建立的哦。这个 Inside Face 这个目录，这个没有的话也是要自己建立的。然后模型呢，也都是在这里的，大家要自己放。不知道怎么放的话呢，再去看第14集哈。那这个 HyperRoller 呢，这个 model 呢，注意哦，你一定要按照它的这个放法。这个 HyperRoller 这个目录呢，你一定要按照它这个放法，然后这个名字你都不能改，改了会找不到这样。那它这个 JSON 的档案呢，就是正确，这个就不用改了。那另外2个这个JSON档，我会给各位自己再放到相对应的地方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这个目录给翻过来，然后等一下重开，我把它翻过来。好，我们现在重开之后可以看到。一个修好了，然后一个还是错误哈，不要担心哈。我们看错误讯息，错误讯息说呢，我们没有 Inside Face， 那我们来检查一下。果然哈，没有 Inside Face， 就像我刚刚说的，它这个节点呢，它这个呢还需要 Inside Face 这个目录哈，那我们再把已经装好的这一个呢，复制过来。好，复制过来，这样进来了。好，那我们马上来重开。好 ，OK， 所有的这个 bug 都已经修复了哈。那这是 Face Detector 的工作流。那我们现在来跟各位解释一下这个要怎么用哈。其实它这个 HyperRoller 的这个节点呢，其实就是一个简易版的 Roller 设定了。那这个 Roller 设定呢，你就都不要管它，你全部都用默认值就好，你不要去动它。那值得说一下的是这个 HyperDIM 跟这个 RollerRank， 这个呢128呢，你可以把它想成是脑容量的大小，或者是工厂的规模大小这样。那越大的话呢，就是可以做更多复杂的这些东西就对了。那这个 RollerRank 呢，最小是4，然后8、16、32，最大到32。那这个越大的话呢，代表你做出来的产品呢，就是越多样化，这样，就是它能够保留这个图片的特征，它能够学习这个图片的特征就会越多了。那它全部都是作者建议，都已经帮你建议好，那你就不要动它，好，全部都不要动。那值得注意的就是这里有2个，一个是 Edit， 一个是 Fidelity 哦。那 Fidelity 就是保真度较高了，
那 editor 呢，就是它可以变化的细节比较多啦，你自己看你自己的需求。那我实际用下来是差别不大啊，我都是用这个比较多这样。那这里有一个图片呢，它就是可以让你去预览哈，这个可以让你去预览它抠下来的这个图这样。那这个就是等于是一个 roller 就对了。那作者建议是0.7到0.85，那我们就都用作者建议就好。那 Clipper 文本编码器这个是用 Clipper 就不用多说，然后它用的其实是这个我以前有讲过，这个是个进阶的节点，就是它可以切换模式。那它这里用的模式就是 A11 SD 的模式，这样。那他这里作者也有说哈，他建议的模型呢是这几个才比较有效。那他首推是这个写实的这样。作者这个插件主要是用在写实方面的，所以用在这个效果最好。那这个呢，在C站就可以下载了，在需要的再自己去下载，这样。那我们就用这个，那我们可以来放一张图进来看看。我一样用这个奥黛丽·赫本做测试哦。然后呢，要注意的是，前面这3个单字呢，不可以删。我认为这3个单字其实是它 Lola 的触发词，因为你如果删掉的话呢，就会变得不像。那后面这些你随意都可以改，这样。那我们来试试看这个 Face Detail 这个。顺便看吃多少 V-Ray， 好，结果出来了 ，V-Ray 用的并不多，大概11 G 而已。那因为我还有开游戏啊，所以应该是10 G 左右。那我认为8 G 的显卡应该是可以跑。可以看到，它这个就是它读到的图哦。那我们来看效果，效果非常的不错。那我们来看纹身图看看哦。一样啊，这个就没有 Face Detector 了哦。那我们来看效果是不是一样棒哦？那这边权重呢是用0.9，作者建议用什么，那我们就用什么就好。那有没有看到前面呢？这个触发词是一样的。好，我们一样用奥黛丽·赫本啊。然后我们来看这个有没有效果，其实是非常的不错的。那它这个讲的就是一个快，然后又可以固定角色，真的很快，有没有？才10几秒而已。那你如果用8步的 Lola 的话，会更快哦。那我这里就不试了，有兴趣的再自己试。那我们接下来要看的这个 ControlNet 呢，我要跟各位说一下，它有什么地方不一样。这个 ControlNet 一样哈，我们也是给奥黛丽·赫本。好，这个提示词呢，大家一样哦，有看到这个触发词。那它这里呢变成 man， 我们要把它改一下，改 a woman。好，我们改 a woman 那我们现在给一个 pose 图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如果要用 ControlNet 要怎么用呢？你如果用 Open Pose 的话，我是不建议直接用这个图，这样会读的不好。我建议呢是先用一个预处理器啊，因为你这样直接读的话，其实它效果不好。我建议是这样连过来。那我们脸不要侦测那我们这里呢，我建议再用一个 Resize Image。然后我们用 Center， 我建议是这样，那我们可以来 Preview 看看。
因为它这个 latent 是1.24啊，然后我们这个不是方形图，这是长条形哦 ，resize 一下，然后 center 置中一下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就是自动抓出来的图。那我们来看跑出来的效果啊，它给人家用灰阶，我不要灰阶，没有加一些品质的提示值，我们把一些品质的提示值给它加上去，然后再来看效果。好 ，OK， 这样就非常的完美了哈。有没有？如果加一些品质的提示值，就更漂亮了。这样，那作者有说这个 RORA 是可以调的哈。你如果觉得权重太重，那我们用0.75看看，然后效果都是很不错的。基本上 ControlNet 就是这样用的哈。那我们接下来讲的最后一个 Instant ID。Instant ID 呢，它这个你要用的话呢，有没有？就是你必须再安装这个 Instant ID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用这个安装缺失节点来把它装上去。好，装完重启。等一下会遇到一个问题，我来跟各位说。好，安装完了，那各位可以看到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子。没有错误，那有什么问题呢？就是说呢，我们这个 ControlNet RORA 要先换成这个你下载的这个 Instant ID 的。那接下来这个 Instant ID 的 IP adapter 呢，这个要怎么处理呢？这个就是说呢，在这个 GitHub 这里有说哈，你要去下载它这个那个 IP adapter Instant ID 这个，然后你自己要创这个目录这样。所以呢，等于我们要再来检查一下，有没有 Instant ID 目录？哦，没有，那我们自己就要再创一个 Instant ID 目录。那因为我自己呢，已经有先装过一次了哈，所以我把它复制过来。这里有没有？然后目录里面呢，就是它这个 Hugging Face， 大家要记得下载。下载放下来就好了，放到这个目录，让我把它复制过来。好，这样，那这里现在不能按哦，不能读哦，是 undefined 哦。那我们来更新一下，刷新节点。好 ，OK， 有读到了。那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好，主要就是要这个爱因斯坦土蛇杖。好，那我们就是一个黑人的爱因斯坦，我们就一个黑人的爱因斯坦在花园，然后我们用保真，就是还原度较高的这个。那我们来跑一次看看。好，这个就是效果，可以看到很不错的。就算你给它黑白照，然后呢，它也是可以很好的再去还原这个爱因斯坦的面部表情哦。那这个 Instant ID 呢，我是不建议用的，因为吃的显存实在是太大了。那有兴趣的再自己去使用。如果你想要非常逼真的话，这样，那基本上就是这样用。那这个修复过的这个设定档呢，我会放在 Google 的云端硬碟给各位下载。那有需要的再自己去下载。那所有的安装方法跟修复方法呢，我也都已经演示一遍给各位看了。如果觉得我的影片对各位有帮助的话呢，请帮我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谢谢各位。